一个巨大身影从门前路过，每走一步都地动山摇。男人非常好奇，急忙跑了过去，看到一个巨型尾巴，随后拿出手机向前跑去，只为跟巨兽拍个合照。来到路口后，看到巨兽抬起了爪子，男人立马怂了，下一秒他就被踩成了肉饼。女孩正在自拍，突然身后出现一个巨大的身影，扭头望去，却看见一条巨大的尾巴。她不慌不忙向前走去，随后用力一跃，从桥上跳了过去。我了个乖乖！她最少有100米高，在路上横冲直撞。定睛望去，这居然是一只可爱的小猫咪。它究竟是从哪儿来的呢？原来博士发明了一种神奇药水，只要在物体上滴一滴，它就能迅速变大，而且没有副作用。而这一切都被猫咪看到。晚上趁博士睡着之际，悄悄从门缝里钻了进去，随后喝光药水。男人醒来后伸了个懒腰，发现屋顶不见了，药水只剩下一点点。他非常害怕，急忙打开小米电视，发现农田里出现巨大脚印，顿时傻了眼。突然空中出现4架直升飞机，快速冲了过来。巨猫抬起头，吐出白色光球，对准直升飞机喷出原子吐息，飞机就成了渣渣灰。这时博士跑了过来，举起猫粮晃了晃。猫咪一回头，看到主人后舔了舔舌头，随后博士拿着猫粮向前跑去，来到郊外才停了下来。眼看猫咪越来越近，他从衣服里掏出一瓶试剂，直接扔到猫咪嘴里。下一秒光华一闪，它就恢复到正常大小。这时特种兵冲了过来，以宠物变大罪把博士抓了起来。他的研究成果也被搜刮一空。突然男人打了个喷嚏，试管倾倒，洒到男人裤子上，随后屋顶破了个洞。几个女人正在聊天，突然天黑了下来，随后急忙捂住眼睛。你猜他们看到了什么？